你以为古代山清水秀、森林茂密吗？错了，真相可能让你震惊，古代的生态破坏触目惊心。在清末老照片里，长城内外荒山裸露，桂林山水也难掩图岭。这并非自然退化，而是一场持续千年的生态灾难。而背后的凶手，你可能根本想象不到。到底是谁在吞噬古代森林？是古代统治者的大兴土木，远比天灾更可怕。汉武帝建上林苑，仅上林苑一处就消耗10万余棵大树。唐朝都城长安，每年消耗40多万吨木材，硬生生把秦岭啃秃。宋代烧一件官窑青瓷，竟要100棵成材木，一座中型官窑年毁林30万棵。元朝修一座白塔寺，砍光西山6万棵树，而京城各种寺庙多达数百座。元明清3代修建和扩张，砍掉的树木不计其数。到了清朝末年，原本1万公顷的西山森林只剩下了几百公顷。皇权的奢侈才是古代森林的第一杀手，而在民间的刀耕火种对森林破坏的现象更为严重。百姓们为了生计，把大量森林开垦成了耕地，然后焚烧山林。刀耕火种最早出现于原始时代，但到秦汉甚至唐宋，在人口膨胀下，刀耕火种依然广泛运用。最典型的例子就是黄土高原。周朝时，黄土高原一带的林森覆盖率高达 53%， 但到了唐朝下跌至 33%， 到明清跌至 15%。 而战争是森林的终极摧毁者，几乎每一次烽烟四起都是山林的浩劫。安史之乱期间，叛军为阻断唐军追击，进焚河东山林300里。南宋军队为了抵御金兵，烧毁了长江沿岸数百里森林。明朝甚至会定期到长城外纵火焚烧森林草原。这样游牧民族入侵时，马匹就没有足够的食物，也没有森林硬币，更没有木材来建设工程和防御器械。李自成的义军为了阻挡追兵，进焚南阳、汝宁山林。生态崩溃的代价，山林伐尽，水旱频仍。在这样无节制的砍伐下，上游的森林被严重破坏，泥沙淤积，河床逐年抬高。黄河在明清时期决堤300余次，无数人家破人亡，流离失所。西北的楼兰古国因过度砍伐，最终被风沙掩埋。江南的太湖因山地过度开垦，从鱼米之乡渐渐成了水患频发之地。古人用惨痛代价告诉我们，毁林者必自毁，保护生态环境人人有责。